小翔过去。好，美女朋友可以吗？正前方的摄影师，我们在启动前一起来先拍张照。好，各位用右手帮我比一个这样的手势好吗？谢谢。我们即将启动，好，那么也代表了中华职棒2023职棒34年球季即将正式开始。好，谢谢所有媒体朋友。接下来我们要请我们的六位的球星，两位长官一起把双手放在我们的栏杆前。我们即将启动，现场的所有球迷朋友，跟我一起倒数好吗？待会我们会倒数3、2、1起启动哦。我们一起倒数3、2、1。OK， 现场球迷朋友准备好了吗 ？Yeah。OK， 我们倒数3、2、1。球迷的角度，经过数月等待，请大家呼朋引伴，同时我们的球星也准备好了。好，再次给我们所有的球星掌声鼓励。好，请三位稍等一会哦，稍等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邀请到台前的三位长官一起来拍张大合照。我们将邀请到是台北市政府王宏祥局长来到我们的舞台上，中华电信个人家庭分公司苏天才总经理，台北市儿童新乐园江月泰副主任，还有我们中华职棒大联盟秘书长杨建龙秘书长，我们四位一起来到台上。好，长官贵宾，稍微我们把稍微中间一点好不好？这边还要再上两个人，谢谢。